哇，这里好大一朵洋紫菌啊！这么大一朵，哇，这么大一朵，哇，这还有一朵。哇，这一朵长得有点奇形怪状的，像个如意。哇，这里还有一朵，昨晚下过雨，紧紧的长在土里面。哇，这里这么大一个，又发现了一朵。哇，这么大一窝。 看没，这一朵也不错。今天运气不错。哇哇，看到没？这里又有一颗，这颗还长得挺大的。哇，这么大一个。 哇，好香啊！这个洋竹菌，哇！现在这个洋竹菌，它这个品种就是那种白洋竹菌，它跟之前3月份那种黑洋竹菌不一样，它要晚成熟一些。哇，这一朵还不错。哇，这个今天运气真的不错，全是这么大一朵朵的洋竹菌。太漂亮了！哇，这上面又有2朵。哇！哇，这个已经弯过来了。 这又有一朵，哇！这里还有一个，大一个，哦，小心点。这里还有一朵，这么大3朵。啊，哇！ 今天这个运气不错，来看一下有多少朵倒出来。1朵、2朵、3朵、4朵、5朵、6朵、7朵、8朵、9朵、10朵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。哇，今天这个运气真的爆棚了，这个至少有2斤吧。这个菌香味太浓了。不错。